国民党立委徐巧芯呢，日前是公布了一份外交部的密件公文，里头主要是谈到呢台捷合作要来援助乌克兰的内容，而被外交部提告。而在呢今天，战斗蓝的精神领袖赵少康，他则是号召了战斗蓝的民代，包含了立委以及市议员等人呢，今天一起集结要来声援徐巧芯。而徐巧芯呢，他也透露了，他说这是他被攻击满一个月的今天，所以他也准备了乖乖桶要来送给现场所有的媒体记者。而在致辞的时候呢，徐巧芯他也强调了，他为了研究相关的公文还有文件呢，还特地去学了捷克文。我们来听他怎么说。机密机密，有多少的政府想要掩盖的资讯，透过机密两个字就让大家变成一个紧箍咒，不敢讲话了呢？我跟外交部的回函当中呢，他提到了一件事情，基本上外交部所有的东西都列密的，都列密的，这叫做常态。可是我们要问，为什么在捷克3月26号能够在他们的官方网站公布的内容，在台湾竟然要是密件？我为了这件事情还努力的去学了一下捷克文所以我要告诉大家，做了这个过程当中，第一，我不后悔。第二，我会坚持追踪到底。第三，吴钊燮在礼拜三，马文君委员有排案让他来立法院，我们会继续直球对决。谢谢大家。好，我们听到呢，徐巧芯他强调了，他完全不后悔公布外交部的这个密件公文，而且他也说了，他会追踪到底。